主料香菇500克，柿子椒一个，猪肉200克，辅料油、盐、鸡精、蒜片、姜片、老抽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香菇洗净切片，柿子椒洗净切块，猪肉切片。锅内放油烧热，入姜片爆香，入肉片炒至变色，入香菇翻炒片刻，然后入柿子椒翻炒至香菇软塌，期间如果有粘锅现象可入少许清水，入盐、老抽、鸡精调味，加盐后香菇更容易出汤汁，入蒜片翻炒片刻至香菇入味，出锅香气阵阵袭来。烹饪技巧，香菇刚刚入锅翻炒时容易粘锅，可加少许清水，改小火，等加盐后就不那么粘锅了，配上青椒会有更特殊的味道，也能配个颜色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